来要看到的是美国，美国的中西部多个州不久前才遭遇龙卷风侵袭，造成多人不幸罹难。现在真的是屋漏偏逢连夜雨，在美国的中西部好几个地区又碰上强风灾害，有好几个州都出现了破纪录的强风，就有民宅被吹倒的树木压个正着，还有大型的卡车直接被吹翻，整个过程都被行车记录器拍了下来，幸好驾驶平安无事。狂风吹袭，正在行驶的大型卡车先是微微往右倾斜，最后还是不敌强风，直接翻车。后方驾驶看到情况不对，赶紧下车查看，幸好卡车驾驶有戴安全带，没有受到重伤。美国中西部多地出现强风吹袭，从科罗拉多州到密西根州都传出大大小小的灾情。I've been doing this 30 years, and we're seeing things today in the CNN Weather Center we have never seen before. 多个州都记录到破纪录的强风，不停传出有半挂式卡车被强风吹翻的消息，让公路警察疲于奔命。It's better to stay home and listen to the wind blowing against your house than to be in your vehicle getting pushed all around with a threat of your injury or death. 其他灾情包括机场的建筑受损，电线杆被吹得东倒西歪，树木被连根拔起，还压到旁边的民宅。美国中西部超过50万户停电。美国不久前才遭到超过30个龙卷风重创，现在又出现强风灾害，让人不禁问：现在的天气到底怎么回事？华视新闻蒲怡杰编译。